了解一下第一对嘉宾的基本情况，各位请看。我觉得我在这段感情里谈得太憋屈了，现在快毕业了，竟然想让我去他家做上门女婿，我忍不了了。他竟然还嫌弃我，我要不是看他平时听我的，现在他堕落成这样，我都懒得管。我现在管他，他都应该感激我。我一个大老爷们儿，出去吃饭吃什么都要告诉他，买包烟也要经过他同意，有这样管的吗？他的自制力特别差，整天好吃懒做，我这么做是完全为了他好，他还好意思说我。这样的好我接受不了，感觉精神都非常压抑，再这样下去我就觉得要疯了。掌声有请这一对，有请。男嘉宾小曹22岁，来自浙江学生；女嘉宾小芳22岁，来自安徽学生。来，有请两位，有请。欢迎两位哈，大学同学是吧？对，据说在一起好的时候还有一段传奇经历是吧？谁来讲讲？让他讲吧。哦，你讲。我们当时两个人呢是在网上认识的因为我们两个人当时都是做那个兼职代理嘛，就互相加了好友，想推销自己的产品。后来就是在网上聊天，就发现是同一个学校啊，很有缘分。我们就想着当时在开学的时候来见个面，然后发现是更巧就是我们在同一个班里嘛，然后就发现这种。我们就决定这样一直走下去吧。对，觉得特别有缘。那你们那会儿在网上认识的时候是同班同学吗？那时候还不知道是不是同班同学。还不是。所以生活你看啊，其实也挺有意思的。怎么了，这同学出什么事儿了？就最近就是我觉得吧，他管我管的特别多，什么都管就是什么物质上啊、生活上、精神上什么都管，我就感觉像笼中鸟一样，你知道吗？有，是这样吗，姑娘？管得厉害啊？管得挺严的，实际他这个人自制力一点都不好，然后我就是想着管着他点嘛，让他自制力好一点。如果他稍微自制力好一点的话，我也不会管他了。行，我这么问吧，他刚才说了物质上是吧，精神上都管。先说物质吧，钱谁管？我管。你管？愿意让他管吗？我愿意让他管。一个礼拜给多少钱啊？就是我是原来就是爸妈每个月都给我打生活费嘛，月初的时候我打了我就直接要给他就。一个月多少钱生活费啊？一个月我爸妈给我2、3千吧。然后他给你多少呢？每天就给我15块钱。这不够现在食堂15块钱够吃饭吗？2顿3顿？不用啊，就是我给他一餐的钱，然后中午饭和晚饭都是和我一起吃的，我觉得完全够啊，还能剩一瓶水买水呢。这等于给一个早餐钱是吧？对啊，够了啊。哎呀，委屈吗？委屈，肯定委屈。主持人，您看他的身材和我的身材，你也知道我食量肯定是他的好几倍，是吧？对，然后我们俩一起吃饭的时候他肯定就是我们打一样的菜或者怎么样打少点。我根本吃不饱，就是那么几颗青菜，你吃不饱，你说呀？我不能说，我一说他就要说我吃的多，要说我胖。那他吃的胖了，我就想让他在饮食方面稍微节制一点。他之前你不知道啊，主持人，他之前挺瘦的，才130多斤，现在你知道他多少斤了？多少斤？180多斤，我就不好意思说出口，真是的。不是180怎么了？有什么不好意思说出口的？我们180的人怎么了？130，突然到180。我还126过呢。你不能歧视我们胖子，知道吧？我们胖是因为我们幸福，对吗？对，我觉得胖也挺可爱的，像大白是吗？胖的女生很多都喜欢呀。行吧，就饭不给吃好是吧？管钱。那个精神上都管哪些呀？精神上我就是一般学习我会多督促他一点嘛。比如说。比如说，像星期六日啊，我就想着让他跟我一起去那个图书馆学习嘛。可是他倒好，他就是网吧抽烟，然后和兄弟一起去。不是主持人，就是平时的话，我们这上课学业也特别繁重，是吗？就平时难得有一个周六周日跟宿舍几个好朋友出去上个网然后吃个饭啥的，他都要管着，必须要让我去上学。我跟你说，你真没管好。他上网喝酒哪来的钱啊？他肯定还藏了一些钱。对，我也发现他就是藏了一些钱。主持人，这个我也要说一点，这就是我自己去兼职，我平时就经常做一些兼职。他们给我打到支付宝里面然后我一开始我还有点钱吃夜宵。这个你可以不说了，再说你又没了啊。没有，后来是真的被发现了。被我发现了。又给收缴了？把他的那个支付密码
南哥改了点。他改我支付密码这个事，我真的，哎呀，我现在特别难以接受，你知道吗？就是假如说我现在出去买瓶水啊，买包烟什么的，我现在手机拿出来扫码支付密码不知道，根本就是手机里有钱用不了，你知道吗？等于然后他知道了再批你。对，我必须得打电话给他申请啊，那你说我不是为了你好吗？那如果我不是为了你着想，我干嘛会这样？我至于这样吗？我一个大姑娘的，整天为你操心，我容易吗我？你不是说会一直听我的话的吗？你这点话都不听我。对，你先让他诉苦，回去还是让你管他啊。他还管你什么了？他平时吧，就是假如说我出去的话吃饭，他必须要我给他拍照。我一个大男人，我出去吃个饭，我先给拍个照，我多憋屈。那我不是想看一下你吃的什么吗？我怕你自制力本来就不好，如果你自制力好一点的话，我不会让你拍照啊。万一你又偷吃点啥怎么办？那白讲了，晚上又要偷吃夜宵，又不是被我一次发现好几次了都。不让吃是吧？不让吃不让喝，管钱。这个男朋友这么好，你来干嘛呀？不是我要来的，主持人是他要来的，他想来的。哦，是你要来的？对，他想过来。我以为是你要来的。因为我觉得就是他跟我提出一件事，就是说意思是让我去他家倒插门，你知道吗？这是我作为一个男的，我什么没有啊？怎么了？你到我们那又不是不能生活啊，我为什么一定要去你那边？那我家也有车有房啊，那你怎么不过来呢？问问啊，是去你们家生活吗？对啊。去了之后要不要改姓啊？不需要啊。孩子跟谁姓啊？当然是得跟我姓啊。然后第二个才跟他姓嘛。第一个要跟你姓，对，第二个才能跟他姓。对呀。真这么要求你啊？反正我这个要求我是真的特别不能容忍，所以这是男人的尊严问题，对吧？你就是必须得跟我回去，你说过了什么事都听我的，到现在好了又不听我的了，你不是说过吗？什么事都要听我的。我那有啥也有，为啥一定要去你那边？那我家就我和我姐2个闺女，那倒好。然后我姐现在远嫁了，就我一个闺女，我当然得陪着我爸妈。我就想待在家里。我也是独生子啊，我爸妈也就我一个啊，难道我去你那边就不管我爸妈了吗？就必须要在家陪着我。好，说得好。所以说那些事儿你都是可以忍的，是吧？就这个事儿太……这个事儿你已经忍受不了了。他要同意跟你回家，你还愿意带他回家吗？能。说白了就是你们俩感情还行，是吧？现在的问题就是牵扯到毕业回谁那儿，对吧？未来的婚怎么结法，是这意思吗？去第三方城市行吗，姑娘？这个可以考虑。你没聊过啊？不是想的，因为在我们那边的话，爸妈都给找好工作的，什么生活也方便点。但这种的话还得那个。但是一点上进心都没有吗？你为什么要凭着你爸妈给你找的工作呢？你自己不会找工作吗？我看你是习惯性的批评和管理他了哈。就这么一对关系，在大学里甜甜蜜蜜，男生也被女生管习惯了，但是核心利益受到了挑战。男生不愿意倒插门，女生说不倒插门就分手。是这意思吗？对呀。那你们看怎么办吧？我们一起进入新阳美容 APP 丘比特问卷。小芳，老师好。您这个好好的女友当成了妈呀？那我不是想管一下她吗？你为什么要管她呢？你是她女朋友，你不是她妈呀。但你现在管的这些事情都是她妈妈才会管的。管她钱。管他吃饭，让他减肥，让他学习。主要是我就想着吃一餐饭嘛，也够了嘛。但是那是他的钱啊，是他爸妈给他的。跟你有什么关系呢？我这个钱我给他管着嘛，但是我不会用的。他现在明显不愿意啊。谈恋爱是为什么？你告诉我，小芳，是为了开心吗？对呀，是为了幸福吗？是啊。他开心吗？你开心吗？你看他那脸上写了开心了吗？完全没有。他上个大学，好不容易不用他爸爸妈妈管了，又给自个儿找个妈。女朋友不是这样做的。一个大男人买瓶水都得跟女朋友打报告，可以说他其实对你是相当的好了。我前面呢就觉得说你们两个反正一个愿打一个愿挨嘛，随意，只是小年轻的这种玩笑而已。直到我听到了你们家孩子得跟你姓。我想问一下，凭什么？凭他爱我啊。凭他爱你，他爸妈爱你吗？
你见过他父母吗？见过。他们喜欢你吗？特别喜欢我。他们同意孩子跟你姓吗？还没聊到那个事。我告诉你不同意。他凭什么到你们家去倒插门呢？你有考虑过吗？因为你任性，因为你的那一句，你说过啊，你什么都听我的。我现在告诉你，他今天来就是想跟你说，他不会什么都听你的了。如果你今天依然像以前那样妈妈型的女友，规划他的人生，规划他的未来，规划他的分分秒秒，他就跟你分手了。如果他真的离开你，你愿意吗？不愿意。但如果你不改变，这就是结局。我希望你能认清这一点。这个小伙子满脸就是写的我受不了了。我说的对吗，小伙子？就最近这些事真的是都搅在一起，就越来越受不了了。因为人的忍耐是有限度的，尤其是当碰触到底线的时候。我希望你可以慎重地思考你们的未来，因为其实所有的节点大部分在你这里，好吗？祝你们幸福，谢谢。好，谢谢孙岩老师。来，女孩。老师你好。你真觉得你们之间的爱很深吗？我觉得是一种缘分，也挺深。对，因为你们一开始的认识很有一些传奇色彩，是吧？所以呢，你现在也认为他这么听你的话，你们的感情一定非常非常深。所以其实你盲目的夸大了自己的能力，你的能力远远不足以掌控它。比如说倒插门这件事儿，我现在我也不相信你一定不这么做就分手。其实事实是证明的嘛，他不愿意。要是按照之前的预定，他要不愿意，你分手啊。你分不开，不舍得分。你分不开，你拿这件事儿来干什么？较劲。你就是要听我的，你的钱都在我这儿，学习都是我帮你督促的，我为你好，我也不容易，我比你妈还累，对不对？其实你在跟自己较劲，你就想让他听了，其实也不一定这么做，只要他说好听的，你就能过。刚才赵川不是说了吗？你们到第三方城市行不行？也行啊。如果两个情侣之间，如果过到了说这事儿你就得听我的这份儿上的话，就没意思。未来你让他听所有的事情，终归有一天你觉得我凭什么呀？为什么都是我在说你在听呢？你就不能给我点依靠吗？如果有一天你需要一个依靠的时候，他不是，那会怎么办？你较劲来较劲去，其实伤害了他，也伤害了他的父母，最终呢，伤害的是你们之间的感情。不要再强调自己情感当中一定要有掌控权，慢慢的，真你拿到掌控权之后，你很寂寞的。当你需要向别人依靠的时候，当你需要别人帮你的，他帮不到，但这都是你一手造成的。姑娘，我说的话你听懂了没有？不要追求极致，他不是你的，明白吗？他是他的，而你们俩是你们俩的，明白吗？小伙子啊，我想跟你说的是，其实你是享受他对你的管教的，否则你也不可能听他的，你缺少独立性。把你的独立性拿出来，该说是的是是，说的对就听，而说的不对的时候就一定要否，这是对的一个成长，明白吗？要有判断性、独立性，就这样。姑娘，你自我感觉太好了，你甚至到刚才那一刻，两位老师在说你的问题的时候，你还满面笑容，特别自以为是的说：“你说呢？怎么样？你高兴吗？你快乐吗？”就是你的自我感觉好，不知道从哪儿来的。你觉得他把钱所有东西全交给你管，听你话，就是爱你的这种的表现形式，对吗？那只是服软而已，那就是一种说的不好听点哄你开心高兴的一种手段，人家心里门儿清着呢。不要把我为你好当借口来满足你自己的控制欲。你就是希望在这段感情当中完全占主动权，完全控制了他。但恰恰相反，越是这样的女孩，到最后受伤的往往是她们。
因为你给这段感情带来了太多的负担，最后压得他喘不过来气儿，他就会离你而去，受伤的就是你，你才会恍然大悟啊，你以前爱我都是骗我的呀，你给我管你的钱，什么都听我的，都是骗我的呀，明白了吗？所以收敛一点自己的那种感觉良好的那种感觉，塌下心来看一看这段恋爱当中是一个什么情况，好吗？谢谢老师。好吧，祝福你们2位，谢谢。哎，你妈是不是也这样管你爸？对，我妈特也是别这样的啊。管我爸。但你只看到了你母亲管理你父亲的一面，另外一面你永远没看到。女人一定要记住，的确有一些男人是需要管理的，但建立在2个前提条件上。第一个前提条件是这个男人是心甘情愿的。第二，虽然说你是在管理，但实际上你是一个督促者，是一个监督者，明不明白？如果一个男人心甘情愿地被你管，说明他认可你的管理能力，认可你的意见，所以那样的一种管理是有效的，因为他认，他服，所以心甘情愿很重要。但如果他心不甘情不愿，你还非要指手画脚，那么迟早有一天，这个看上去老实本分的男生会去找一个不这么对他指手画脚的女人，因为男人都是需要被认可的，明白吗？明白了。第二，你永远只是一个督促者，你不是一个管理者。你发现他有什么问题，你给他一些建议，说1次不听可以说2次，说2次不听可以说3次，并且只是一种建议。但如果说3次他都不听，那么你再说下去也就没有什么用。但是你显然现在已经超越了一个督促者应有的身份，你的手伸得太长了。他倒插门或者跟你们家姓，对于你来说其实并没有那么重要，你只是要巩固自己的地位。你不要学习一些强势女人的手段，你只看见了别人强势的一面，你没有看见别人另外一面。你明白吗？另外告诉男生，把老妈给的钱交到女人手上不是本事，把自己挣的钱交到女人手上那才是本事。虽然说男人把自己所挣的钱和价值让女人来管，这本身是一种幸福感，但并不能成为讨好女人的一种手段。所以你可以一定程度的讨她欢心，哄她开心，但是有关于尊严的问题是绝对不可以妥协。你告诉我，你现在心甘情愿让她管吗？有那么一部分。有一部分不愿意。为什么不愿意？因为管得太厉害。对。另外还有一点，你是喜欢他在你面前告诉你这个应该这样那样做，还是应该这样做，还是他只是给你建议，说如果你这样做会更好？肯定是给建议。所以，明白了吧？记住那2个前提条件啊，心甘情愿，督促者，不是管理者，对不对？生活里面谁管人才累啊？不想活那么累吧？不想活那么累就别管那么多事儿。男生，因为你不主事儿，所以别人才会管理你。你要想不被别人管，那就自己扛起来。所有的互动关系一定是双方打磨出来的，你们要找你们自己良好的、可接受的互动关系。好了，接下来一起进入那几天喝古方红糖真情60秒。其实吧，我觉得我们其实并没有特别大的矛盾，这些矛盾都是可以协调的。我觉得并没有什么非要闹得特别大、特别什么的。我还是喜欢你的，就觉得我们俩如果能继续好好的，还可以接着走下去。我还是真的很希望我们能一起在一起的。我也希望我们能觉得我们挺有缘分的。
我就真的希望你能稍微给我点自由吧，一直管着我，心理上也特别难受。他的意思就是让你管得张弛有度，别管得太紧，是这意思吧？那你这不就找人管的吗？反正他不管，还得找一个管的。行了，谢谢两位，请回吧。来，请关门。看结局吧，已经有了，请开门。就在一起，谁让我们相遇？日后的日子，我们一起相依。我会宠着你，我会纵容你。我跟你说，你今天这事儿没有革命成功，以后你想革命也革命不起来了。接着管吧。来，有请我们的小话筒，有请。来，我们见证水玉这对年轻人的浪漫时刻，各位请见证。在爱里等着你，被你疼惜有种暖意，在梦里来，呈现你，谢谢。不要再迟疑。至于去哪个地方发展，你们好好商量好吗？谢谢你们，祝你们幸福，请回。谢谢你们。晚上决定日期，拉长幸福距离，来填满回忆。祝他们幸福啊！来吧，了解下一对的基本情况，各位请看。你男朋友平时对你怎么样？他对我吧还挺好的，然后也挺会照顾人的。然后我不开心吧，就一点不开心，他都能看出来。就是吧，就天天看着我，就是跟他在一起吧，就什么事情都跟他汇报。手机里边一个男的还不能有，然后总翻我聊天记录。然后就是我觉得他特别小心眼。那你今天来主要是想解决什么问题呢？我觉得吧，他要是一直这样下去，就一点自由都没有。我觉得一直这样下去，就早晚会被他逼疯的。一场恋爱快把自己谈疯了，那是什么样的爱情呢？来，掌声有请这一对，掌声有请。男嘉宾小鱼22岁，来自辽宁厨师；女嘉宾小曹25岁，来自吉林导购。来，有请两位，有请。欢迎两位哈，男朋友。好，对。好，怎么认识的呀？我们是上班的时候认识的，在服装店上班。对。你在服装店？哦，你在服装店，去他那儿吃饭认识他，还是他去你那儿买服装？不是，我在那儿买服装，然后他去我店里买衣服，然后我俩才认识的。哦，谁追的谁呢？我追的他。当时我就是去他店里买衣服，那个时候呢，我就觉着这小姑娘呢挺好的，我就加微信。没啥事呢，我就聊聊天呗。过段时间以后呢，我就跟他唠嗑，我说没啥事，你们下班出来一起溜达溜达呗，一起吃个饭啥的。就这样式，我就有点喜欢上他了。我跟他处的对象。啊，处了多久了，姑娘？我俩处了1年半。1年半。对。小飘里说你快疯了啊。对呀，因为他平时管得我特别严，限制我的自由，然后什么事都得跟他讲，就是然后还看我的隐私，然后因为一点小事就不分场合就跟我大声喊，而且特别小心眼不成熟，还特别不靠谱。这个人，咱们是先说不靠谱，还是先说小心眼，还是说管你啊？他们就是口气说了这么多缺点。就是我俩刚在一起1个多月的时候嘛，那个时候我俩刚发了工资，然后他说去存钱。我说那你也帮我把钱存一下，然后正好当时我比较忙嘛，然后那个我说你存完之后，然后回来给我转账，然后他说行。后来他存完之后，我说你把钱给我转过来吧，他跟我说他要借，我说这个钱吧我1个礼拜之后要用，特别着急，你到时候你必须得还给我，我才能借给你。然后他也答应我了，但是过了1周之后，他不这样说了，他说那个他把他钱借给朋友了。当时我就特别生气，这个人怎么这么不靠谱啊？那个这件事是这样式的，那个就是发工资前2天前，我朋友给我打电话给我借钱，当时我手里没有钱，我说等过2天开工资我再借你。完事那个发工资那天呢，我去存钱去了，我朋友还给我打电话，非催我用这个钱。完事呢，我就给他转过来了，转完以后呢，我就回店里跟他说，我说你这个钱你先借我。完他说这个钱下周着急用，你下周就得还我。我说行。
我就给我朋友打电话，我就说你这钱下周你得还我，因为我对象他着急要。过了几天以后呢，我再给他打电话，他不接电话了，电话就不接了。那我寻思啊，我是不是被坑了我呀？完事我就挺闹心的。完事结果我就跟他说了实话，他也不相信我说的话。你让我怎么相信你啊？我催你还我钱，你才跟我说借给女朋友了。后来这钱还了吗？后来还我了。当时我是着急用嘛，因为我要给我妈就是看病，我也需要钱。当时我只是让他帮我存下钱，结果我这个钱就已经没了啊！我招谁惹谁了呀？关键我不也是被我朋友给我坑的吗？现在我也没有招了。要说姑娘啊，也认识一个人没多久，你就把钱让别人存这事儿，你也有责任。以后长点心吧。你告诉我这钱还没还？这个钱最后也是还了，但是后来他那个把这个转让记录他也给删了。他说借给他朋友，谁相信呢？他要是心里没鬼，为什么把转让记录也删了呀？这个事就特别可疑呀。不是那个，那我习惯性的删转让记录啊，个人爱好啊，那咋的了？但是我觉得你要心里没有鬼，没有骗我，你不可能要删，你知道吗？那我跟你说，你不相信我呀？而且他不管俩，他说话还不算数呢。因为我俩刚认识的时候嘛，他主动追的我，他也跟我主动说他不抽烟这个事儿。但是现在不是了，他背着我抽烟，而且不告诉我。那个这事是这样式的，他是说不让我抽烟，但是我没抽。完后来我跟他说我抽烟，他同意了。我那同意我抽的。我那哪是同意了？当时说的气话，因为他要说他要抽根烟，然后他跟我磨叽了好半天，磨叽了半个小时。当时我就说，那你滚出去抽烟吧。然后结果他真的去了，我觉得存心气我那个人。那但是我知道他说的真话还是气话啊？停！你认识人家的时候，你是抽烟还不抽烟？抽烟，认识我都抽烟，后来他主动追我的，然后你骗人家吗？完了，我答应他，我是不抽了。那你答应我，你没做到啊？那后来我不说我抽烟，我不是跟你说你同意了吗？对不？那个不是我同意，当时我说的气话，你不知道吗？看不出来吗？我哪知道是气话还是不气话呀？他不光说话不算数，他还特别小心眼，你知道吗？我在店里边上班，他没事总去店里边，然后找我去。有一次看见我跟那个男同事在那聊天，然后他进去直接不乐意了，当着男同事的面。就一直问我跟他聊了些什么，你们干啥聊那么开心？我好奇，我问一下咋的了？那你好奇，你不能当着我男同事的面啊！当时店里边还有顾客，你让我多尴尬，人家在背后肯定会指指点点的说我。那我背后跟你说，你不告诉我呀？他就这样，我跟男同事接触，跟人家说话聊天，他都不让，管得我特别严。为啥呀？因为我喜欢他，我不想让他跟男的有接触，任何联系啊。不说个话有啥呀？那我就想问问他，那他为啥不告诉我呢？那你问你分场合啊，哥。太逗了，这孩子，你说啊？对呀，特别小心眼儿。还有一次那个也是在店里边，我要跟那个男同事要去取一批衣服，因为当时吧那个顾客也挺着急要的，又没有人给我们送过来，衣服也挺多的。然后第二天我要跟那个同事一起去取衣服，当时回家我就跟他说了，我说跟说这个事儿，他当时就不乐意，怎么就你跟那个男同事一起去呢？然后我跟他我就解释，我说那个跟我一起去的还有女同事，我们3个人一起去的。那有什么问题？这很正常啊，工作当中，对吧？他不这样想，就认为我跟这男同事是要单独在一起或者怎么样的，就这样。那天我休息的时候，我寻思我就没啥事，我就跟你们去呗，我还能帮你们干活啥的，那个顺便还能多陪陪你，对不？你可拉倒吧，你哪是帮我干活了？我们3个下去干活，你是在车里坐着呢，好不好？你根本就没下去。那我搁车里坐，我就看个车呗，万一我怕这个车丢了，怎么整贴条啥的，对不？啊，我才听明白了，他就是小心眼，就要看着我。他那天跟你去了是吧？对呀，然后我们把衣服拿来之后，那时候当时后备箱不放不下嘛，然后本来计划我们3个人去的，然后衣服可以放在那个空座上，结果他去了，没有地方了，我们3个只能抱着衣服，然后就是一路上也挺尴尬的，也没说话，然后感觉特别没面子。你那天是放假呀，还是特别去的呀？那天我休息，那天我休息我才去的。哦，完他说我就是看着的。你相信他吗？我有点不相信，那你不就是看着吗？他不相信我，对，然后在家聊天他也不让啊，就是我手机要响了，我都没去看，他第一时间他在先去看的，看我跟人聊了什么，然后那个聊的内容是什么，然后是跟谁聊天了，就这样。那个还有一件事就是那个，不是你先把这件事给我说清楚，是还是不是？是，还删我好友，他经过就是不趁我不注意删我好友。我不想让他跟男的有联系啊，所以我才删除他的好友嘛。你凭什么这么做呀？这是我的隐私，这是我的自由。那我不想啊。你不想就行了吗？那我还不想让你管着我呢。你是我女朋友，那我在乎你，管着你咋的了？那你管着我，你为什么要删我好友啊？
那我看着我不得劲儿，我就给删了。不是那个有什么不得劲儿的你就删了呢？怎么不得劲儿了呀，兄弟？我看着闹心呢。那是个男的，我看着闹心呢。啊，只要他手机里面是男人的头像，你都闹心是吧？啊，对。那你删我好友，你不能告诉我们，经我同意，咱俩商量啊。再说那个也不是男的，他是我闺蜜啊。不是，他就给人删了。那个就算是你闺蜜，那怎么用你男人的头像呢？那人家乐意呀，你管呢？你管的也太多了吧？所以他是不分的，只要是男人头像，他全对呀。现在我微信里边一个男的都没有，任何接触没有。我正常的社交关系可以吧？我正常我卖服装的有男的顾客，我们就是维护客户关系，这也不行，就什么都不行。我在眼里就是有男的就不行。那也行，那个你咋不打电话呢？那为啥老聊微信呢？我习惯呢，像你说的，人家微信聊天方便呢，为什么打电话呀？那都是歪理。我问，哎，你的微信里面有女的头像吗？有，删了。我让他看，他不看。我从来不会去看他手机。他不看我手机。对，你干嘛要跟女的聊天啊？问你呢？那我就是那个挺好的朋友啊。那我也是挺好的朋友啊。你凭啥这么做？你凭什么管着我呀？你怎么这么自私呢？当然我在乎你，那是平等的，你干嘛要这么做呀？我才管着你呢。啊，行。对，还有一次就是我发小嘛，然后我们俩一起长大的，然后结果嘛，他看着不顺眼，就让我把人删了。然后那个他男的女的？男的，就是从小就玩到大，从3岁开始玩到大的。然后他就催我，让我给他删了，然后跟我磨叽老半天，然后最后给他删了。但是后来有事儿，然后我就给他加回来了。然后他知道了，特别不乐意，直接上我店里边去了，跟我吵，跟我闹。当时顾客，然后同事特别多的人，就公开场合就闹。对呀，对，所以他不分场合的跟我吵。你让我同事、顾客怎么想啊？说我怎么地了，在生活不检点或者怎么样？你怎么想的？不是那你说你这事自己做的对吗？你当初你答应我，你是给他删了，完事你又给他加回来了，让我知道了。你答应人家不抽烟了，后来你又抽上烟了，那咋整啊？他同意的，我同意啊，我没同意，当时没同意啊。完他答应我了，你同意他抽烟了吗？没有，你不答应我吗？在这儿，对不？来，小伙子，你告诉我，你为什么去人单位闹？重点不在于同不同意，而在于你为什么去单位闹。我私下跟他说，他不告诉我。那个是我从小到大的那个朋友，而且他也有女朋友，他的女朋友我也都认识，我们两个之间也不可能有什么事儿啊。然后他就特别不乐意。这个确实，我觉得一个女生碰到这么一个男生，确实也会疯掉。他对你好吗？他对我平时还挺好的啊，但是就是管得太严了，就是管得太严，一点自由都没有。他因为小事他不分场合的跟我吵啊。有一次我下班了回家，然后他去接我，然后他朋友给他打电话说要请他吃饭，非要带我一起去。我说我就不去了。然后那个你朋友也都是男的，也没有话题聊，挺尴尬的。然后他非得让我去，我不去嘛，然后他就急了，在马路上就给我喊。当时下班嘛，都是高峰期，那多少人都看着我们呢。感觉特别没有面子。不是那时候我朋友过生日给我打电话，人家说都带着自己对象去吃饭，完你不跟我去，你怎么这么不合群呢？完事假如说你要是不去的情况下，我自己去的情况下，我朋友他怎么说我呀？我这脸往哪放啊？你怎么这么不合群呢？我不想去，而且你同事都是男的，你正好也不让我跟男的接触，正好随你愿了。不是，那我带你去吃饭咋的了？那我朋友怎么说我？你要不去啊？那是这可以，那你不能小点声跟我说吗？那是大马路上啊，人家都看着呢，当时多丢人呐！我小声你不听不着吗？他总是这样，对不？一点小事然后就跟我吵。你喜欢他吗？刚开始喜欢他，但是现在我觉得他。你跟他提过分手？他限制我人身自由。我提过呀，我今天来就是跟他分手的。他就是你以前提过分手吗？以前提过。他让你分吗？他不让啊，是不是感觉自己给粘上了？对。那当然我喜欢他。不是，你觉得这管用吗？管用，管用哈。就是他逃到天涯海角，你都追是吗？啊，对。那你这不就无赖吗，小伙子？不是，那我喜欢他，人家不喜欢你呀。你那是借口，那不是喜欢我。他不喜欢我，我喜欢他呀。那有什么用啊？行了，老师们，你们看看应该怎么办吧？我看女生讲的时候，其实也挺欢喜的。好像还享受其中，虽然嘴里说要跟他分手，是吧？接下来我们一起进入新阳美容 APP 丘比特问卷。你喜欢林志玲吗？我也喜欢啊。也喜欢。那林志玲不喜欢你啊？你能去追她吗？那不能啊。那为什么你可以纠缠你现在这个女朋友呢？关键我喜欢她呀，我就是。那你不是也喜欢林志玲吗？
不能吧？不能。为什么？因为你去纠缠林志玲，林志玲会报警。对吗？所以你先要转变一下你的思想。你现在一直活在自己的道理体系当中，就你什么事儿你都有你自己的道理。就是我们在说什么事儿的时候，你都我是这样啊，所以我有理呀。不是这样的，小伙子。首先，你特别能犟，什么事儿你都可以找到你占理的地方。我就今天跟你较个真儿，就他那笔钱。你删除银行转账记录，你说你个人爱好对吗？对。你确定你借给你朋友了对吗？我确定。我现在就去拉银行流水，去银行拉。节目播出的时候，这个账单会出现在屏幕下方。你敢不敢跟我较这个真儿？敢吗？这我不敢。所以你就自己特别有理，就不管是真的假的，我都要说成是我的。你女朋友。你现在管天管地啊，什么都要管，管他跟异性的所有接触。你的这个表现让我想起了我2岁的孩子，他就是那种，就是我的玩具，任何人都不能拿，不能碰，要离开这个玩具1米以外，不然我就啊叫。你现在就是这样的状态。那我是喜欢他呀。不是喜欢，不是所有你占有欲的借口。你喜欢，你正常的去表达你的喜欢，你把他周围的所有的异性都删掉，然后跑到他工作的场合去闹。你刚才说了一句话特别对，你说他如果那样做，我的脸往哪儿放？你那样做，他的脸往哪儿放啊？你考虑过吗？我私下跟他说，他不跟我说。私下不跟你说，你就可以到公开的场合去闹吗？那你女朋友的面子往哪儿放？她的隐私在哪里？她的尊严在哪里？没有。我知道你拒绝让他和所有的异性接触，其实是一种爱的表达，就像你自己说的。可是这样的表达太过于狭隘了，而且任何一个女生都没有办法接受，它是一种禁锢。虽然你没有把它绑在家里，但它同样是一种精神上的、思想上的禁锢。而当一个女性内心受到禁锢的时候，她必然会反抗、逃离。所以看也好，管也好，根本就没有用。越想抓得紧的东西，跑得越快。你放开手去拥抱，可能会获得更多。祝你们幸福，谢谢。左岩老师讲的有道理吗？有道理，有道理。你是一个讲道理的人吧？我也是啊。你肯定是啊。对啊。你唯一不讲道理的，就是跟你的女朋友。你是喜欢的，但我觉得你这种种的表达方式不是爱，而是在示弱。你太不自信了。你不知道他在离开你之后，在跟其他男士接触当中，会不会有比你强的人出现？答案是肯定的，一定有。对，所以你才会限制他所有跟异性的接触。但你限制其实是没有底气的，因为你不够强。所以你怎么来限制呢？你就不讲理。你明知这事儿自己不对，一副我喜欢你啊，不行啊。其实你是外强中干，你其实是在欺负人，你知道吗？你凭什么欺负人呢？不是因为你强，而是因为对方爱你。对方眼里你是一个不成熟的男人。女孩比你大，很多层面上是比你要成熟的，她是在包容你。所以呢，很多方面她放弃了原则，所以你就不会尊重她。不分场合，尤其是愿意在她周围同事面前，你去宣示自己的主权。你是我的，你刚才跟男同事聊什么呢？你是说给谁听呢？你其实说给他的同事听的。你们别过来哈，他只属于我。所以啊，你如果是一个孩子的话，你真的是不配去谈恋爱的。如果谈恋爱了，就像一个男人一样，要知道包容，要知道自己弱在哪儿，并且去让自己强大起来，而不是故意的去捏别人在手里。况且他比你强，他现在之所以让你捏着，是因为他还爱着你。但是你越捏他越疼，越疼就会远离你的，明白吗？明白了。女孩，我知道你是在让着他，你所有的表述其实背后都有你的问题所在。他为什么只对你这样？因为他只敢对你这样。
正是你一次次没有原则的退让，让他觉得或者让他敢去在众人面前去羞辱你。真正的爱他是让他尽量的成长起来。就这样，祝你们幸福吧。哎，小伙子，你咋双标准呢？对自己微信里面的异性好友就没事儿，人家的微信好友、异性好友就必须得删呢？为啥双标准啊？那但是我害怕呀。你害怕啥呀？人家也害怕呀。咱俩一起删，你删吗？那他要说删的话，我也能删呢。你全删吗？那不能。那凭啥呀？所以你是什么呀？你就是以你自己的意志为转移，我怎么高兴我怎么来。你是爱他吗？是啊，我呀。这不叫爱，这叫占有。你的占有欲太强了，跟你谈恋爱就像犯人一样，我每天得被看着，我没事儿也得有点事儿出来，吓都吓死了。所以你不能把占有欲和爱相混淆，知道吗？明白。因为我们长大成人了，我们不再是孩子了，知道什么叫适度，知道什么叫距离，对吧？对。接下来其实我想说一下的是女生。我觉得今天他这样种种过分的行为啊，就是你一开始的一次次的妥协和让步。他说了很多，其实在我们看来已经有一点比较过分的行为，但是你最后都是以妥协和让步为终结，所以这就给他一个适度发展的空间。他一看，哎，其实你还挺享受的，我能用这个办法制住你。你一开始。我相信他吸引你的绝对是他身上有一股就大男人的那个劲儿嘛。女生有的时候对这个非常受用，就是因为你一开始享受其中，所以造成了今天这样的结果。如果你一开始标明自己的立场，标明自己的原则的话，他不会发展成今天这样，把你看得这么的死。所以一个巴掌拍不响，两个人都有问题，好吧？祝你们幸福，谢谢。任何一种互动关系的结果都是双方配合的。女生，你配合了他，你迎合了他，所以才是这样。也就是说，在你们俩的亲密关系里面缺少了一个东西，这个叫尊重。你没有尊重他，女生没有尊重自己，这是最要命的。我们可以有不同的观点，可以有不同的认识，没关系，但是我们必须彼此尊重。人家今天说我就不想跟你谈了，那你就应该说对不起，我没有给你好的爱情，或者我可以很自信地说，你觉得我不好，肯定还有其他的姑娘觉得我好。生活就是这样，你得多思考，你明白吗？明白。你不能老是一愣脖子你就上了，这不行。好了，那就接下来我们一起进入那几天喝古方红糖真情60秒。我听了老师说的话，我都觉得有点对你造成伤害。其实我这么做，我是因为那个喜欢你、在乎你啊，所以我这么去做呀。但是我觉得咱俩就是相处1年多了吧，感情还是有的。但是但是我希望你可以原谅我。我觉得2个人在一起就应该是开心的。如果像咱俩就是总吵架，而且你总管着我，一点自由隐私都没有，我觉得这段感情还是要。那我不是在乎你吗？对不？你在乎我，但是你的爱我已经承受不了了，我一点自由都没有，我不想要这样。那因为我在乎你嘛，对吗？好，谢谢2位，请回吧。来，请关门。接下来当然要看2位自己的选择是怎样。来，请开门。来。抱一抱，就当作从没有在一起。其实我这么做我是喜欢的啊，完事我才这么去做的。你做错了，你不能因为喜欢就任性啊！我承认我是做错了。这么做不对劲儿，但是我还要继续努力，我要把他追回来啊！你只要不纠缠人家就行，好吗？对，好的，谢谢你啊，请回啊。